小文文老师吼，最近因为气候变迁的关系，这个金蕉呢，锈斑病，啊，佮乌青病较严重。唔知讲吼，要用甚物款的药品，包括吼固草杆菌，敢会当喷伫个表面？即、这个伫咱像较简单的答啦，吼、哦，就是固草杆菌，吼、哦，固草杆菌。那么一般伫你的用的这个枯草杆菌用在叶面上都是可以的，因为枯草杆菌的起病上、可以简单去把它分成两个大类，一种叫做枯草芽孢杆菌，就是我们、传统的这种枯草杆菌做白粉病啦，做什么、这个非生那是有呢，各种病都有好一种的，一种上就是在说这个枯草杆菌它是一种生长的这个竞争嘛，那么这大概呢，一般在市面上那是有呢，大部分宣传呢，哈，都是常看到哈，这种枯草芽孢杆菌。那么另外一种呢，这枯草杆菌呢是这个蕈状芽孢杆菌，哈，这也是枯草杆菌属，但是真侪有当家的也是认为它是这个枯草杆菌，哈，但是它是杆菌属，哈，杆菌属啊，所以呢，也是一个可以哈，这嘛是。那么这两种哈，这两种呢，都喷这个表面呢都没有什么问题啊、哦。那么叶面呢，它可以经过气孔、水孔哈，移动发抖病工蕈状芽孢杆菌，以马发抖这个感染哈、哦，因为是内生型哈、哦，所以它要进到植物体内，以好个开好。哦，这是伊啊比较较大的一个特色啦哈、哦，所以呢，这个联合病呢需要知影者哈。那么这大概呢，伫这个使用的节节当中哈、哦，那么这个叶面呢是可以去喷的哈、哦。好，那么过来就是讲这个金蕉哈、哦，金蕉大概咱啊咧种的时阵第一大病害哈、哦，这可能啊除了红血病以外，应该就是这个叶斑病哈、哦，这叶斑病哈、哦、这。是全世界目前啦吼，所有种金蕉的吼，即危害全世界金蕉产业上严重的一个病害，即、这个黄叶病卖讲吼，即、这个应该是上严重的一种的一个病害吼、哦。那么即真早吼，真早呢，就伫国内呢吼，咱较早咧种金蕉吼，即塞洛马台风的时阵呢，金蕉迄阵是足严重的嘛吼，所以甲咱高平地区的一个金蕉园吼，全部拢吹甲密密麻麻吼，即、这个风台为什么也不来印象这么深吼、哦？那么因为呢那个时候我很会写作文吼，即、哦、小学的时阵啊，不啊作者篇拢会去伊个那啥物征文比赛啦吼，国语日报吼、哦、投稿吼，我拢会去甲投吼，都会去写吼、哦，很会写这个东西吼。哦所以那一阵也是真爱去写，因为盖有成就感哦。这个写了以后呢，然后偷偷的让人家知道哦，这物件，然后就偷偷的让人家知道，就是故意底下看《国语日报》啊那啦，啊那个怎个哦，《国语日报》啊，就看到咱的名，嗯，大概是。所以呢，因为这个风台啊，不下过哦，所以我对伊就印象真深啊。那么这个塞洛马，好、哦，塞洛马呢？这个风台曾经甲高平地区的这个呢开始吼、哦，就讲为迄阵开始吼、哦，这个、塞洛马是民国67年吼，67年啊、哦，那么这个的真的很吃力吼、哦，这贵的迄阵应该是对台湾的这个经济有足大的一个，尤其对南部、哦、这个、影响非常的大吼、哦，这较早呢一年有当时啊吼，咱即马甲想起来吼、哦。这个风台吼、哦，真的是这种在台湾吼、哦，咱的天然灾害风台啦吼、哦，这种呢，这真正这个影响呢，这个还像是蛮大的哈、哦，大概是这样的一个情形啊、哦，大概是那是这个经济这个损失哈、哦，经济的这个损失哈、哦，那这算讲是相当的一个。相当的这个严重哈、哦，这个大概是这样的一个情况哈、哦。哎，杜家波啊，讲塞洛马，我讲77年，唔、嗯、对吧？都啊，1977。好、哦，1977啊、哦。喂，1977，1977是民国68年。66年的暑假。嗯。因为迄阵我5年的嘛。啊、那时候要升5年，那时候宝哥有5年级的、哦，
你不是才？是啊。你不是才大我两三岁？怎么可能？要升五年级啊，四年级要升五年级。哦，是啊。哎呀，应该是啊，我记是那个时阵，好，大概是这样好。那么第一个时阵了的这个夜班病哦，大概就已经非常。啊，就开始很普遍哈、哦，就造成也一寡这种的这个感染哈、哦。这有当时啊是咱正经少来滴哈，这其实全世界拢即马已经拢对这个啊这种病害哈、哦，这小板病拢有做困扰的这个。那么一般摊通常就是讲啊，伊也是这个五月开始哈、哦，这开始梅雨季节的时阵哈、哦。啊，伊就真容易来改，即个发生吼，五六七八九十，安尼温度较低就较袂啊，吼、哦。这含气候做大个节节关系，就是讲正经大热迄阵会再稍微没那么严重吼、哦。这温度啊超过35度以上，还是讲25度以下吼、哦，就不太会啊。但是你一礼拜吼，那总共有连续吼，比如讲有三工哦，连续打三工拢安尼淡湿淡湿哦，像即马这种天吼。哦这个大概都100%的都哎，你都爱怎样讲，你就容易得掉了。好啊，即系就讲湿湿好面啊，啊好啊，淡啊淡个打打个淡淡个打，一段时间了，伊就容易来改即得病，而且咧胃即速度呢，即相当的一个紧哦。所以呢，伫即个风体当中，一定爱稍注意者哦。比如讲啊，咱伫即个用药啊，吼，大概系个月差不多即个时阵吼，五月中旬呢，一般拢通常爱开始来注意着即个风寒。今年可能爱较早一点哦，今年可能爱较早。那么尽量就是讲会当来改做即个啊药害吼，即用药吼，即比如讲啊风太过了，啊得个用一边药啊，无呢就是讲提早吼。那么伫雾季的时阵，一定爱用这个。目前来讲，哈，大概这个啊，预防内底可能大家认为普遍认为效果上好的是这个系统性的这个药啊，哈，这通常是这个凡沙富硒德哈。那么你若唔知啊，这个药啊，大概正经少拢正袂好势。有人安尼讲啦吼，那么你也当配合用一寡像那要采收，那么你也当用这个细片吼啊，但是呢啊，这款这个系统性的节节误期的时阵吼啊，这种系统性的这个用药足重要，你一定爱该注意防范吼，因为只有的啊，你该过掉咧吼，大概呢啊，伊较袂吼，较袂来该啊，这个药哈，算比较不会出问题哈、哦。这简单来讲是安尼哈，那么真重要哈、哦，所以呢，啊，这可能伫这个用药哈、哦，可能啊，但是是讲咱伫即阵咧转药啊，你定爱，因为今朝的药啊本来就足骨溜的，所以你定爱淡一点啊。啊，这个斩卓剂吼，较好诶，这吼、個，尤其不啊，咱有一个还不错诶，这种有来推荐你来用吼、哦，这你也当个试看买者，这用过了确实对着伊诶一个啊，这种诶斩卓效果相当诶一个好势吼、哦。那么这个大概是这样的一个情况。那么这个啊，系统性诶，这个用药啊，你若总讲即阵雨水较无遐侪，咱买当呢算无遐食力吼，啊，但是我那有即个安尼湿湿啊雨。那么你也当用一寡大成分之类哈，这种呢，这提早哈来改做一个这个预防，这个都有一定的这个效果哈。那么这好个呢，可能就是讲靠这个用药哈。所以目前来讲呢，那么可能呢啊，伫这个红底胸哈，这个凡沙富硒德哈，这个大概目前是啊，真侪这个好朋友哈，大概会去比较重视的这个用药了哈。那么另外一个是这个乌青病吼，这个黑心病吼，这嘛是同款的。这个雾季的时阵吼，这雾季的时阵呢，啊，咱咧配这个药啊吼，咧用。那么同款的这药啊咧做防治吼，这含伊拄啊好这个啊乌青病含这个小斑病，伊的一个啊这种差不多吼，这个呢差不多是比较，但是即嘛目前伫台湾来讲吼，改成。啊，因为有药啊，通好用啦吼，所以目前解看起来呢，啊，这个乌青病可能会比伫台湾吼，可能比这个小板病会更加严重吼，所以咱真侪有当时啊，伫这两个拢是伫今朝内底真重要的一个病害啊。那么伊通常这个啊病菌吼啊是在五月到九月吼、啊，这个时间雨季吼、啊，雨季的这个时阵可能你个提早吼。那么三泰芬、三德芬一般是用这个三泰芬这类的这些用药，并讲即马开始
啊，已经进入到这个五级啊，吼，这啊用这种保护性的这个啊，这种系统性的这个用药哈、啊，那么来用啊，那是较无雨水哈，雨、啊、水较无时阵，你得用这种药来啊，这个较保护性的哈、啊，比如讲像大兴粉这种，吼、啊，你得当啊，唔免投入较济这种的药啊，唔免大概拢是这个啊用较贵，但是你啊怎讲啊，今嘛来去站要落雨，你怎样啊，你就是来靠这种啊系统性的这个用药，吼、啊，这大概。咱咧用的时阵大概呢拢会当来用。那么，伫这个系统性的这用药内底，吼，这乌青病就是这种代克利啦、亚托明啦，吼。那么，环克唑，吼，这一类呢，这拢是一个啊很不错的一个用药啦，吼。所以呢，这伫只可能爱小知影者，吼。啊，但是就是讲，除了用药啊以外，吼，除了用药，吼，除了用药以外呢？那么有当时啊，咱真重要就是讲利用这个啊较好天吼、哦，这一挂叶啊吼、大叶啦、啥物吼，包括有乌青病啊，这个有叶斑病，这个整理理的吼、哦，这有当时啊小个整理理的来当呢。啊，咱拢会讲放火烧啦，吼，但是即马要放火烧伫台湾，好像有很大的这个困难哈、哦。啊，反正就是讲一挂这个老长、较白长的吼、哦，一种该调病该处理掉吼。哦啊，这上好呢，当解这个处理掉，尤其这个挂号啊，这项工课哈，那么特别来解这执行哈，这两三礼拜，两三礼拜哈，那是迄大号该挂掉的挂掉。那么另外一个就是讲，这个今朝开水了哈，抽浆出来哈，这个开抽收了，抽收一个月以后哈，这内底呢，伊迄幼个就容易去感染，所以。啊，即马有真侪是用即个二次套袋吼、哦，先套一个袋啊，吼，啊，迄阵行热伊可能用啊，即、這个抓袋啊，可以用着吼、哦，即双层套袋的即种方式吼、哦。那么即种就是讲会当提早来改即个套袋吼。那么伫即个抽水的即个期间吼，即喜爱刮刮清气吼、哦。那么咱用即个拂诀啦吼，还、哦、是讲像即、這个啊，改喷的料吼。哦啊，来个做一个算该特地吼，要特地进行一定爱先喷药啊吼，所以你会当用这个拂诀吼，比如讲你啊抽水吼，到伊第一个开始咧大迄个时阵吼，即开花一段时间，你差不多啊爱转两遍至三遍的这个药啊吼，啊然后药啊呢第二遍转药啊了吼，即个。啊，甲伊即个做一个即个特地吼，即、哦、通常啊，只有目前来讲吼，即乌青病吼，即药啊咧用，原来有一定的效果吼、哦，但是呢啊，真重要即个所在吼，真重要即个所在呢啊，应该是爱做一个即、這个啊，即种就吼、哦，应该是啊，上该要紧的一个即个重点吼、哦，就是比较要紧的重点，就是爱甲即个园林呢啊，整理要清气啊，即、哦。这差别真大吼，这个差别很大吼。咱希望好朋友呢，那么伫这个管理上吼，小来大家注意吼。这药啊，当然是爱怎样变乱用吼，但是佫较重要就是讲啊，伫这个管理上啊，一定爱配合无好势吼。这啊，一个相当要紧的一个重点吼，你一定爱佮伊处理又好哈、啊。那么这血斑病内底呢，就是讲。啊，咱买当参考这种高雄场因整理出来一个这个用药吼，这一般通常第一名就是这个环沙护系的啊。那是啊，用这个有当时啊，你会当加这个斯利本晴吼，还是讲喷一点啊，这个大兴粉啊，啊，这个做一个这个预防吼。啊，除了这个普克利哈、啊，那么这种呢，这拢会使吼，这个咩？美特唑吼，即有足侪种药啊，通去用吼，但是就是讲目前咧用的时阵吼，那么大概环沙呼吸道可能是真济吼，都很尤其要特地迄个东西吼，即、这个药啊一定爱甲喷一遍过吼，那么即个相当的即个重要吼，相当的即个重要滴咧吼，那么今朝有当时有一挂即个药害吼，比如讲你啊，你啊总讲像即、这个。大兴粉吼、哦，这种吼、哦，这新蒙奶普吼、哦，这有的人也个大兴粉个南矿物油吼、哦，这爱细字吼，这你那是伫今朝有当时啊，伊个新买超大哦，所以你那是有用到这个大兴粉吼、哦，新蒙奶普吼、哦，啊，你加这个矿物油的乌阴天也许啊，那是已经真冷热的时阵呢，有时啊真容易去拄到这款的这情形哦，等于讲啊，其实就是去哦，这个。啊，你讲去哦，矿物单独转矿物油个代志，
单独抓大型分无代志，两行人做伙都代志，所以这里用药时阵爱小注意的哈、哦。那么除了拄则讲的这个普克利啦、吼麦特唑哦，这种这拢会使哈。那么真济啦吼，这药啊呢，其实还挺多的哈、哦。这啊、包括这个有呢，你拢会当啊。轮流哈，上重要的就是讲爱轮流哈，轮流这个用药哈，这个大概是咱的啊的管理的这当中呢啊特别重要的这个重点哈，所以就提供给咱几位好朋友呢啊，小做这个参考哈。那么有当时啊，在这个用药的这个方面哈，那么完全就是靠咱这个轮流哈，就讲、是。无啥物闭关啦吼，那么尽量吼，那是会使呢啊，你也当即个轮流用药，啊，即轮流用药一花哦，還有一个真重要吼，真重要。即个所在呢啊，就是讲咱伫即个用药的即个当中吼，尤其伫即个乌鸡吼，你也给解吼，就给它加一点点吼啊，即个平常可能也不也袂叫你加啦吼，那这种歹天时呢啊，你也让它加一挂比较。有把握的这个斩卓剂哈，这类的这物件哈，这对着咱啊，伫这个管理上有足好的这个帮助哈。我希望讲你伫这个咧应用的当中，那么当稍来注意一下哈，这其他无啥物闭关哈，因为药啊吼就是啊，农药店无法多给你的也是那些药而已，也无比别人较好啊。等于讲就是那些药啊，只是讲啊有可能哈，有可能呢。啊，有可能伫即个用药的这个部分吼、哦，那么伊甲你加一寡即个斩卓剂来配料较好势，也是讲啊，伊甲你分两组，你有一个小寡轮替即个用药、哦，啊，这个效果呢就会比较好一点点安尼吼，所以这大概是这道理。啊，但是管理足重要吼，即、哦這个啊该挂药爱挂药啊吼，即个药啊来处理又好势。那么这是相当的一个重要哦，这底下提供给咱几位好朋友呢啊，小做这参考的哈、哦。那么有关的这个夜班病还是讲像这个黑心病的这用药哈，那么不好穿一份这个高雄改良厂很经理的这个药啊哈，这你不妨参考看卖一下哈、哦、啊，你就发现讲啊，其实呢啊，你安怎买哈、哦，你买的农药呢，其实都不会脱离这些药。好、哦、不可能脱离家用药啊、哦、这农药店呢啊其实也不会啊想过头自作主张齁、哦、你什么款的这个啊奇奇怪怪的东西齁、哦、这个大概是这样的一个情形啊、哦、提供我们就以后朋友齁、哦、小做这个参考齁、哦、嗯。